今天就在高速和国道中间露营。这是109国道施工过不去，从哪里能绕过去啊？这就很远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海，开着电动3轮去西藏的。今天就在这里露营了。前面离宗家镇还有20公里左右。从109一路走过来，那个路一直在修路，所以走到现在。前面是109国道，旁边有一个水泥地可以停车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了，前面还是同样的高速公路，然后这边是109，今天几十公里一直在修路，都是那种沥青柏油，看一下轮胎上面全是这种沾到这种柏油，不知道有没有影响，要不要去掉？这轮胎上面。今天就在这里露营了，加油！喜欢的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谢谢大家。荆州吐了，乱吃东西，炒了个胡萝卜吃。